마지막받침세개를소개하려고합니다바로비읍디귿기역입니다손주지마안녕하세요여러분저는와와공입니다여러분발음연습꾸준히하고계시죠오늘은마지막받침세개를소개하려고합니다바로비읍디귿기역입니다준비다되셨나요그럼시작해볼까요 Hello, 大家好还记得韩文中声有几个吗没有错就是七个分别是크느드르무부으今天要来介绍最后三个中声비읍디귿기역不晓得聪明的各位都能够分辨他们的声音吗首先푸트크他在出生的发音方法都是파요름爆破音爆破音顾名思义就是先挡住从肺出来的空气然后在挡住的地方一口气啪爆破出声音就是爆破音然而在中声时他们的角色则是무성미파음无声未爆音也就是不把挡住的声音啪爆裂出来例如听听看哦비읍디귿기역有发现我都没有把气释放出来吗那么各位都知道这三个的发音方法了接下来来详细探讨他们的发音位置吧若有看过我的四十音发音影片的话应该就会知道 p t k 他们的发音位置首先我们进入第一个 p 的话是양수능双唇音所以在中声收尾的时候记得要紧闭双唇如果觉得有一点困难的话就想象你原本是要发出然后不发音举几个单字请各位跟着我一起念念看김밥김밥집밥집밥숲숲보고싶다보고싶다有没有发现中声子音是噗的情况也是发的声音哦紧接着是特气中齿槽音所以在中声收尾时舌头记得要回到上白齿后一样如果觉得有点辛苦的话可以试着想想你是要发出这三个声音都记得要快很准的把它们发出来哦我也举几个单字请各位跟着我一起念念看곧곧갔다갔다옷옷재미있다재미있다맞다맞다벚꽃벚꽃히읗히읗所以各位有发现吗中声子音他们一律都是发同一个声音的声音来到最后一个声音그연구개음软腭音所以在收尾的时候嘴巴自然张开一样如果觉得有点辛苦的话就是想象成要发出然后可不发音它有一点打嗝的感觉我也举几个单字请各位一起念念看학교학교태극기태극기부엌부엌닦다닦다这里也是一样他们都是一律发的声音最后我再重整一次中声子音他们的兄弟姐妹也就是你现在看到下面的这些子音一律都是各发的声音之前的影片我有提到三个鼻音跟一个留音对吧鼻音的呢呢嗯还有留音了这四个记住他们的声音然后再记住跟的相关子音们剩下你们看到的子音都会是的声音可以理解吗最后我造几句比较长的句子各位可以跟着我一起听听看第一句학교에는학생이많아요
학교에는학생이많아요학교학교학생학생자第二句집밥제일맛있다집밥제일맛있다집밥집밥맛있다맛있다第三句햇빛따뜻해요햇빛따뜻해요햇빛햇빛第四个벚꽃구경을갑시다벚꽃구경을갑시다벚꽃벚꽃갑시다갑시다那么今天的教学就到这里咯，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下方留言，也可以私讯我的 IG 小盒子，我的 IG 也是一样，就是不定时的会上传一些韩文教学，如果有需要的人也可以去看看。那如果我的影片有帮助到您的话，请订阅我的频道，也别忘了按赞，开启小铃铛。那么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咯，拜拜。준비다되셨어마지막다계속날아가